嘿，大家好，我是陈浩。那今天这场比赛呢，在玩这个泳啊。那最近的射手群呢，这数量已经开始增多了。那在未来的改版呢，也多了几支射手，所以之后的一些射手的选项呢，会变蛮多。那我也看到一支改版的射手，是我蛮中意的、哦。那他也是这个弓箭手啦。那长得就一副艾希一样啊、哦，好不好？那到时候呢我们再看一下那一只射手到底在现在 Meta 能不能生存呢、哦？因为其实，在新的改版的这个 Meta 看起来，射手的生存好像还是有点不太够的、哦。那不过没关系，这都很难讲啦，因为官方可能也会意识到这一点，那可能还继续做修正了、哦。因为现在三大男阵实在太流行了。你射手真的只要走位不好，甚至观念不好，一下真的一下就被抓掉了。人家绕到后面，你们的前排完全没有保护你的机会了，是扎一眼都没办法，就直接你就被带走了。好的，那我们这一次的对线是萨尼以及静。那我的 partner 呢？我的这个前排 partner 也是萨尼哦。那在前期这里一样嘛。就是勇就是不要太抢出头啊，我们就内练一点好不好，爱内涵光刚毅木讷一点，那金钱龟要几只就给他们几只啊，我们把命保住就好，那我们就先吃自己的野怪这样。那我们的萨尼直接跑过去了啊，其实我看到的时候准备要救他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因为我完全不知道萨尼过去的这个点在哪里，就是他的动机在哪，也没有金钱龟可以拿。然后好了，就算他当他是探草了，好不好？他去帮我探草，他用一条命去探草，这样。那这里龙战已经被开了，我是无能为力啊，完全就是一只脆皮啊，我只能自己弄自己的，完全不能去做什么。那大家可以看到，我有买一个打野刀嘛。那在不久的将来，好不好？你只要是不带制裁的人呢，都没办法使用打野刀喽。那打野刀呢，只留给带制裁的人限定，好不好？那没办法再使用，没办法再让射手提前发育。那射手其实在这个战场已经就快要活不下去了。那唯一给他们的发育空间的这个提升他们发育速度的打野刀呢，噬魂打野刀也准备走入历史。除非你是射手，你没有位移技能，你还敢带制裁，然后不带瞬移，那 OK 好不好？你就带制裁，那一样你保有你的这个发育空间啦。但如果真的是带制裁的话，真的会很难逃哦。如果你是玩勇的话，那勇在下一版呢，我也觉得稍微有点增强哦。那我这里一个直接走位避掉萨尼的横冲直撞。那勇呢，在下一次改版当中，你三个技能呢，每一次技能释放出去之后，都能够直接开启这个连续射击的被动。那大家也知道，勇比较强势的就是他这个连续射击啊。那不过再回讲一下那个打野刀，如果不带嗜血打野刀的话，我应该就会直接再带撒旦之风，因为原本的兽魂之剑呢，就是来代替这个嗜血打野的，是来代替这个撒旦之风的嘛。那现在呢，我来再好好的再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噬魂打野刀最后几面哦。那我的第三把武器是这个闪电剑的原因，是因为勇是一支比较属于团战型的射手嘛，所以我需要增加我的跑速来做支援。那闪电剑有提供我 8% 的跑速，那弥补了我就是没有带游荡者之靴了。因为我现在几乎都射手很少会带游荡者之靴啊，因为为了保命嘛，那只能带物防鞋。那公认 CP 最高的两个靴子呢，就是这个物防鞋以及游荡者之靴了，好不好？那我这里呢不是在做什么工商义卖打广告，我是在讲事实啊。那这里哇，好不容易打到这个机会啊，这条魔龙要赶快的把它吞下肚哦。那我们现在这个比数呢，是战局是有点逆风哦，塔直接被推掉了两座，那魔龙好不容易抢到一条，不过人头数也稍微是算是劣势这样了。那这边呢，我看到吕布逃走了，我往他逃走方向来射一箭。帮沙卡拉卡，好不好？直接射掉对方的吕布。那刚刚呢，其实我也没有马上射出去啊，我也是稍微等了一下我的这个技能回复时间哦，就一箭射过去射掉吕布啊。那这就是勇好玩的地方，是真的很好玩哦。那个射到的时候啊，是一种好像投绝杀球的感觉哦。那玩勇的快感呢，当然就不只是这个啦，就是一直连续射击，一直敲起来是非常爽啊。那我这里再赚一个助攻，
那这里我们的法师哇被对方那颗硬是杀进来哦，那对方吕布开启无敌战神，感觉就是想要把命拼了、啊。那我这个防守型的射手呢，当然是不能让他们随便。哎呦，塔爆，好吧，当我没说。那这里稍微poke一下，看能不能打一下。那射一下那只锦，那只锦的血量还不足以被我击杀掉。好吧，算了，没关系，我们就慢慢打嘛，因为现在已经算是有点劣势啊，我们不能太张扬。那如果你玩勇的话呢，千万要记得在中后期的时候呢，就是不管是勇还是射手啊，都记得一定要发育啊，还有悟空一样，你不要吝啬去抢你们家野怪哦，你最好能抢是抢到对方野怪，当然是更好啦，但是自己打野的人呢，你就也让一下自己的射手，不要觉得说大家都跟你抢野怪，那蓝 buff 呢留给该使用的人就好，那你是射手呢就斟酌好不好，除非你是全队的 carry 角经济最高，那你可以试着去用这个去偷人家一下这个蓝 buff 借好不好，我们说借有借有还，再借不难嘛，那下一次换你打野的时候记得还人家这个蓝 buff， 那对方上你是直接过来啊、哦、我果断直接交出闪现啊，不管啊，不管3721啦，不管224268啦262啦，不好意思，那这里哎、欸、有机会哦，好，吕布已经先挂了，那我的这把剑呢实在是射得太慢了，那不然的话这一只纳克我说不定有办法杀掉他，那这一波呢我们算是打了一个不错的团战了，那最后纳克也是死于我们的法师之下，那我们这也是一个二换四，那我赶快的加紧步伐、哦、想要把兵线直接推过去，看能把兵线推多远就先推多远了、哦、那因为我们兵还没到，所以我也没办法把他们塔给拿下来，那这时候呢当然就是去掠夺对方的资源了、哦、那吕布过来我们就先撤退，大家记得啊，一定要如果深入敌方的这个野区的时候，一定要随时注意小地图的状况，因为这个时候呢可是非常危险的、哦、你不要以为什么最危险的地方就最安全的地方、哦、没有这种事啊，你在人家野区就是非常危险啊，一定要随时注意啊，那中路又打一波了，那这只吕布呢直接在我们正中间被击杀掉了，那哇我们的木家爵也挂掉，那这时候他们纳克往我们这边走过来又走出去了，那就不管他，眼前的敌人比较重要，那瞬间呢我放人呢只剩下我跟我们的法师哦，那我一个人在这里做抵抗哦，那好吧，稍微的是挡住了这一波攻势啊，那我也是不知道在何年何月何时呢杀掉了对方的这个普雷塔，那不过也没关系啦，好不好，那这颗人头就算在我身上，那魔龙又被对方纳克吃掉，那这个时候呢其实我已经意识到了我不能再靠队友，我只能靠自己啊，所以我决定把蓝 buff 给拿走，那自己呢就是疯狂打野疯狂发育哦，因为我觉得这个队呢需要是我的输出啊，这所有的这个逆转的机会呢我已经都是交付在自己身上，这个重任呢我直接自己扛下来，那这时候已经算是一个逆风了，那你该怎么去打团战呢，就是能多抓少就尽量去多抓少，那抓不到的就马上退，看到对方的资源就马上退，因为对方的装备其实看起来的话一定是会比自己这一方的装备还要来得更好，因为他们钱比较多嘛，人头比较多，那塔数也比较领先，龙也吃比较多的话，反正就整个逆风局就尽量不要去跟人家开战就对了，懂吗，不要千万不要去下水饺之类的，或是你看这个普雷塔他为什么会血这么掉那么快，就是因为他站太前面，那身为的这个后排呢你就是要尽量的把对方往后面拉往后面带，像我刚刚直接就交一个闪现，因为吕布黏到我，那这个时候呢剩这只萨尼我看能不能解决掉他，那结果我在这个中央好吧送掉我的人头，那这里真的是一个 nice shot 好不好，不得不说对方的纳克罗斯在这一 round 表现得非常好，可能也是因为他太肥的关系啊，直接硬是把我们的人硬是杀掉，而且我们两个人血量都比他还多，完完全全打不动这只纳克罗斯啊，那看一下其实他经济是跟我差不多的，那不过没关系吧，好不好，我们就慢慢的来慢慢打慢慢磨，也不用急性子啊，那假定弄破帽假定弄破袜嘛，我们就慢慢来就好，也不用太心急，那这里继续发育继续弄，大家千万不要觉得说哎满装了那野怪就不用吃啦，因为我已经满装了，对，那钱都已经多满出来，那我干嘛还要继续发育呢，千万不是这样的、哦、不是这样讲，因为像
我玩泳有一些装备比较便宜，那比较便宜怎么样？也不是说便宜没好货、啊，它是便宜好用我才用它。但是如果能换更高档的武器呢，何乐而不为啊？那一定是要换的、啊。那我这也直接再射一箭过去支援哦，爆！又是直接射掉对方吕布。我这一场比赛已经射掉对方吕布两次了。那我刚刚讲到这装备啊，那你可以换一些类似性的装备，比如说，这个兽魂打野刀呢，你就可以直接换2900的全能武器嘛，从1500直接换到2900，够高级吧，翻倍赚啊。那或者是，可以把到后面呢，可以有时候我会舍弃鞋子哦，直接再出一个攻击装啦。那不过我这一套看起来会再改，顶多就是把这个闪电戟换成王者之剑啊。那因为王者之剑再加上这个全能武器，基本上这两件装备就已经6000块，你已经是一个凯子一个后亚郎哦。那我这里又是一个团战一触即发、哦，那这里就是慢慢的靠近前面。那这里看到对方普雷塔在我的左手边、啊，我赶快往另一边靠，那尽量先远离一下战场。那这也发现啊，好像不行了，哇，不行了，完全不行，没有人保我啊。我再怎么跑，对，再怎么翻也顶翻不过对方的这个五指山啊！就这样又送掉了一颗人头啊！那这时候呢，我们的队友呢，其实根本就不应该来的、哦，因为这就是一个下水饺的一个举动啊！那大家千万不要模仿，不要学习这错误的观念，不要好的不学，学坏的，好不好？大家就是看到这种状况，千万不要再下水饺，要不然就是看一下，你想要捡人头什么？都无所谓 ，whenever， 你至少要看一下对方血量吧，你至少把镜头往前滑一下吧，你不能就这样直接就这样冲过来，然后送上自己的这颗人头啊，对不对？那这里呢，萨尼呢，好不好？我们萨尼已经给我们一个精神上的士气鼓舞，连杀人都不会啊，操！那他心里的 OS 应该是这样。那这时候对方吃完凯撒，直接就是一波大军准备要杀过来了，那我已经准备好了，蓄势待发。他们即将就要踏入我们这个神圣的殿堂啊！那我们一群人就是在这里迂回，尽量不要出去被抓、啊。那如果你是防守方，千万就是在家里就好。那你看像他们这样直接冲进来，没有一个人冲进来直接蒸发掉。那这只井呢，感觉要挂、啊。那这只纳克罗斯跑掉吗？好，又不要跑掉。那不过没关系，那我这番太虚浅了，我整个人就是啊，不是整个人啊，我直接交一个瞬移哦。那我的天丛云刚刚被萨尼这样一挥是直接开启，我刚的血量是还有1/3格的、哦，那这比方说刚萨尼的大招挥下去，我其实原本是会死的。那这里我们就是极力的对抗，极力的反抗。那这里哇，普雷塔也挂了，原本以为普雷塔可以跟我活着一起作战的，没想到普雷塔也这么去了。好，这里直接拿一个塞，哇，我这个塔快爆了，我这塔剩一滴血啊，吓我一跳啊！那我赶快先把下路兵线推出去一点啊，因为超级小兵，超级士兵其实打塔也是蛮快的。那再来，我准备要换一个武器，想说要把这雷电戟换掉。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在换的途中了，对手已经杀过来了，吕布已经冲过来了，直接就把我们的塔给打掉了，好不好？不然我原本还以为这是一个逆转胜的契机的。好啦，就先这样喽，拜。